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吉隆新闻，我是蔡小军。新闻一开始呢，要先带你来看基隆市连日豪雨造成多处灾情，其中位在六堵的基隆河防汛步道边坡发生了大面积的坍方，让后方的华纳透天社区住户相当担忧。立法委员蔡适应特别邀请水利署第十河川局来会勘，希望加快灾后复原的速度。挖土机正在进行土石清整，这里是位于六堵基隆河防汛道路边坡。由于豪雨不断，10月17号下午开始出现坍塌，结果坍塌面积越来越大，让附近有400多户的社区居民相当担心，就怕河水会漫过缺口直冲社区。担心的地方就是说，水如果淹进去的话，整个社区都完蛋了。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烦恼？因为它那个泥土哦下得太快了。惊讲像因种速度那咧放哦，甲暗吼，我就惊讲已经淹过这边过来。立法人蔡适应得知后，立即邀请水利署第十河川局人员到现场会勘，要求紧速处理，阻止边坡继续坍塌。在基隆河沿线的工程过程当中，当时他们就有担心会有这样的一个问题，所以其实他们在我们的堤后的地方有另外建立一个非常雄伟的这样的一个防坡堤墙哦，所以这个防坡堤墙目前来检视是没有任何的问题。只是防坡堤墙靠近基隆河高滩地的部分的表面的这个覆土有被冲刷的状况，那他们预估这个整个的面积大概是900立方公尺，那未来这900立方公尺的土质的回填会从基隆河的土直接挖回来，直接回填，所以也避免了砂石车在这边就重复经过的问题。那因为最近的天气还是非常不稳定，所以经济部第十河川局有在评估适当的期间马上就进场抢修。那在这个还没有进场抢修的时间，刚才我们也跟经济部也讨论好，他们也表示会先拿帆布先做覆盖，避免这样的一个覆土流失进一步的扩大。蔡适应也再次到东兴街查看被土石流掩埋的营造厂目前灾后清理情况，同时到对岸庙城地基遭到掏空的北极宫关心。蔡适应除了要求国有财产署和林务局紧速派员前来厘清相关土地权属，也认为应该要进行野溪整治，才能避免类似灾害再次发生。这个其实不是第一次发生这件事情，过去有发生过几次。那要一劳永逸的解决这样的状况的话，可能连从野溪的整治要从开始做起。野溪整治如果不处理的话，那我们的山坡地的土石滑流会持续的下去。那我想在这个部分，我想赶快近期的来约这几个权责单位，还有土地水保技师都来怎么样来了解看一下。我相信当用这样的方式来处理，看我们未来一劳永逸的处理，避免再次的发生这样的情形。对于国军动员救灾部分，蔡适应证实灾情比较严重的七堵区东兴街山崩点、幸福华城上城靠近山坡区域及暖暖区暖暖街281巷，军方都确定会派员支援清理，希望协助受灾民众早日恢复正常生活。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再带你来看安乐区国家新城社区，约100多户的住户从10月10号开始断断续续的停水，居民自费安装加压马达才有水。水公司强调，供水压力正常，会尽力调节山上配水池，让管线末端的用户有水可用。就是这个样子啊，没有水就是这个样子啊。打开水龙头，完全没有水，面店老板娘拉下铁门，被迫休息，连生意都做不了。你无水通做，牛通做成，你也是在养牛，在吃手皮，啊，来去养养个养大水，你会懂。断断续续停水复水，生活总要过，只能忍痛掏腰包装马达，才勉强有水可用。对啊，你无水，我问你是安那？你无用马达，咱大家拍下去，对面马达我安好啊，是不是你的管路有问题才会产生？不然这受压力都是一样的啊。为什么说我们区域有问题？对不对？一样，同样一个管路，我们大家都同时受点水的，为什么同一个管路他们都水量够？另外，住在一楼高龄95岁的阿伯住了50多年，第一次遇到长期没水可用，每天只能装矿泉水回家使用，相当无奈。太太就看我提水啊，家那个提水，年纪这么大还要提水啊？那没有水怎么办？本身哦。自己哦，每天都洗澡的人，他说我今天没洗澡，我就好难过，已经快7天了没水了。那他提水提的又不方便，提的怕他跌倒，万一跌倒了又怎么办？这里是国家新城社区，从10月10号连假开始就停水3天，接着向水公司反映有正常供水，没想到才几天。又接着停水5天，协调会上居民怒气难消，要水公司给答案。
们这个社区这么大，还是管子有漏？我们检查也好，但解决来后，那你这样照的问题就没办法，再好吵架一样。对，我们现在在谈社区搞啊。而且一般来讲，我们上面有水塔嘛，那水塔用到住户没水，至少两三天跑不掉。对不对？那所以代表它停水已经停两三天了，只是因为我们水塔有水，我们不知道而已。那一直停到我们觉得没水了，然后去反应之后，后来它水就来。那我的问题就是，按照你自来水公司的说法，如果你的压力是够的，那为什么我们反应之后才会有水？水公司实际到场测量压力，压力有到达 1.5 公斤，水压正常，但偏偏同一社区唯独就这两排住户却常常停水，水公司说会全力调节高地蓄水池的水位，查明原因。我们后续还会再把配水池的那个水位做一个检讨改那个检讨，把水位尽量保持一个高水位这是一个部分。那第二部分我们会那个在社区这个管线，我们会再检漏一次，看看有没有漏水的现象这是水公司我们回去要检讨的地方。那我们也建议啦，因为我们压力都在有 1.5 公斤左右，刚好因为它直接要进到屋顶水塔之后才能放到一楼，所以因为会造成它用水这个困扰哈，那我们也建议那个用户端这边做一个那个无负压的那个抽水机哈，可以直接抽到那个屋顶的水塔，这样子的话可以立即改善。那第一个就是看看水塔的以后长久的话需要的容量，看可不可以加大。第二个就是让这些的居民因为是尾端嘛，能够自己装个加压马达，让日常生活马上能够立即的解决。好，第三个就是说这个管线他们也顺便来帮我们检查。10月10号连假三天，连续三天没有水，所以希望水公司能够尽速解决。今天的问题是说水压不足，导致我们水一直进不到住户的住户端这边，所以希望说我们水公司蓄水塔的部分，3000吨的蓄水塔能够一直保持着高水位的状况，让它水流下来的时候一直能够持续不断的能够流到我们的住户端。水公司强调，停水大楼是管线末端，供水水压已经调节最大，若再加压，前端的部分管线会受不了破管。会再找出真正原因改善，但也不是这两天内就能够解决。记者黄少明这种报道。再带你来看，市议员郑凯琳质询基隆烂路王壮观连外道路究竟何时有解呢？希望给里内5000多户居民一条安全回家的道路。壮观后山那条道路，我们这边就是一句话，因为那是私人产权，公部门的无法进去来维养。里长也一直在哀嚎说希望能够重铺，但是就是卡到说这是私人土地。可是这一条道路已经让整个社区这样子走了20-30年了，还在说是私人土地，所以大家真的是摸不着头绪，到底谁能够来协助我来重新铺设这条巷道。目前能够做的就是我刚才跟议座报告的，我们会先去查到底有没有指过建筑线。那有指过建筑线的话，就是非封闭型社区的道路维护计划，我觉得那个就是可以优先来处理。那另外就是，假如是封闭型的话，该做维护的适当的维护了，我觉得，因为有一些是坑洞的部分，然后有一些是连续的，那我们能够扩大范围去做一些修补的，我们用类似技术性上去做克服。那真的要到达全面刨铺的话，我觉得那个就是法令我们去跟我们法制单位做进一步的思考，看能不能进一步去松绑。现在都发处这个部分，我们希望都计单位开始做第一个事情，其实我们有做这样子的调解，当然这是结构性。第二件事情是这些事情要更小心化建筑线。在本席担任议员第一次质询的时候，就跟市长提出壮观后山那条道路的问题，而且本席还拿出了民国83年的空拍照出来，证明这条路已经存在25年以上了。可是市长都是一直在说，该道路不应该存在，可能就是刚才我们徐处长刚才所解释的这个状况了。该道路不应该存在，也不是法定上正式的道路，甚至还主张说大家以为它是一条路，但事实上它不是一条路。就是不是路的路，好，所以市长，
可是这一段这一条迈进路三项真的是也是大家哈出出入入二三十年的道路啦。所以在市长你接受电视专访的时候，你有说过哦，这八年的施政中，你在没钱、没人、没土地下完成许多不可能的建设。所以在这边本席也希望说市长你能够秉持这样的精神哈，苦民所苦，来发挥你的巧思哈，来将这条确实是我们市民所需要的，确实哈坑坑洞洞的这个迷之路哈，能够想想办法让它能够合法化。另外，市议员张之豪针对今年四月全中运基隆某教练登上全国新闻的性骚扰案提出质疑，教育处回复全案依性平会调查秉公处理。今年的四月二十二号的苹果日报上面有一个新闻说，全中运报性骚扰，男教练伸咸猪手对女学生摸臀，画面中这个男子就是这位教练哦。那画面中的这一个女学生，应该是国一或是国二的年纪，那这个教练是一个成年人嘛，是我们的公立校园里面的聘用的一个教练。那这个新闻里面虽然没有讲是我们基隆的状况，但是我在稽核澄清之后才知道原来这件事情发生在基隆。请教市长，你觉得刚才这个画面，你觉得看起来 OK 吗？这个有专业的一个这个性平的委员会在做这个处理哦，所以我想不适合有个人的一个意见在这边。针对这个事情有召开性平会，召开性平会之后，请问这个性平会的这个处置的状况是什么？调查小组就针对于学生以及他的监护人、家长、父母亲那进行访谈，那访谈的结果啊，学生跟家长啊，并没有认为这个是有性骚扰、有性骚扰或者是让学生不舒服的情形，性骚扰的这个部分就不成立。对我澄清的是，这个教练现在要去任教的新的校园的学校里面的家长，对这个教练要到他们的学校、到他们的校园里面来任教感到忧心，当事人本身没有觉得不舒服，当事人的家长也没有觉得这个事情需要再进一步的去做调查，因此这个事情最后就用性平的性平会的调查结果就是性骚扰不成立嘛。好，那请问处长哈，在性平会这个机制就决定了这个教练没有性骚扰以后，请问我们接下来学校跟我们教育主管机关的下一步的处置是什么？虽然他性骚扰的这个部分不成立，不过因为也造成这个负面的报道，媒体负面的报道，所以学校还是以他这个有损害我们学校的这个名誉的部分，然后记一次申诫。那第二，不管是不是我们性骚扰的这个部分是不是最后没有成立，然后不过我们还是希望他上这个性平的课程。如果这个教练已经很懂了、很会了、很知道自己的自律了，他何必要再上这八小时的真能课程？云林推动共享载具正式上路，基隆市议员张浩瀚上任后积极呼吁市府推动。他说，除了解决空气污染之外，还能解决交通问题。市长林佑昌说，这个想法很好。机车在各县市是民众主要的交通工具，但对于空气污染、交通问题却是一大困扰。市议员张浩瀚上任之后，积极推动共享载具，希望改善基隆的空气污染之外，对于解决交通乱象也有帮助。从三年前第一次的一个总咨询，我就不断的提出，其实我想要推动一件事情，就是基隆推动共享载具的可能性。我想这件事情本席已经讲了四年。对，这次所以从第一次我也要讲到第八次，然后讲到最后一次。我想共享载具在整个不管是在台湾或者是在世界来讲，它现在变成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潮流。其实一来是说它有几个问题可以去，它可以协助解决几个问题。第一个它可以解决所谓的私人载具过多的一个使用的一个状况。大家可以看到
基隆在满路上面都是私人的载具。其实对于整个城市来讲，一来我们要处理停车的问题，二来它可能导致了我们空气污染的问题。那第二件事情，其实光我其实讲的这个共享载具，其实就是类似像 GoShare 类似这种电动的一个载具的一个模式。其实这样的模式，这个东西如果进得来，其实它也二来是也处理我们整个都市空气环境的一个问题。如果我们还是鼓励让民众拥有更多的一个私人载具，那对于城市的整个交通来讲，它不会有一个大的一个改善。市长林佑昌强调，对共享载具的概念相当支持，但需要有长远规划。如果是像张浩瀚议员讲是 GoShare 的话，那我觉得这是一个还不错进步的一个政策。为什么？第一个是它符合这个在政策上的一个需求，也就是说，如果今天真正的一个比较进步的一个观念跟想法是共享载具，是共享载具。也就是说，今天如果说照你刚刚在讲三年如果是2000万的话，我觉得这个就值得做，因为这是我们可以负担的。而且当然，因为 GoShare 就不是拥有嘛，不是你买给送给这个某某人，而是说你用一个共享的一个方式，让这些载具电动机车的这个载具，它可以发挥最大的一个效能，然后它到时候它是用这个租借的一个方式，那它的效率当然就会提高啊。所以这是议员张浩瀚强调，将持续推动共享载具的政策，增加公共交通的便利性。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紫云寺药师佛殿历经2年策划，开光启用。药师佛大殿内设有神佛尊像、壁笃、木刻解王等恢弘庄严，不少信徒专程前来点药师佛灯，祈求身体健康、消灾延寿。欢迎民众来紫云寺药师佛殿参拜，感受法喜。辛苦啦！李董要租的5台车应该准备好了吧？哇，生意这么好！咦，今年下半年营业用车辆使用牌照税缴了吗？放心，只要使用行动支付或电子支付 App， 扫描缴款书上 QR code 就能轻松缴纳。还有其他一化及多元缴纳管道都可以缴税哦。多元缴纳管道真便利！111年营业用车辆下期使用牌照税开征，智慧缴纳看安心。民国97年才开始启用的慈云寺大悲殿中，供奉由中国名师许习瑜精心雕刻的千手千眼观音菩萨。千手千眼观音菩萨为一尊四面佛祖，雕工极为精细。信众参拜完大雄宝殿后，不妨进到大悲殿，一窥四面千手观音菩萨的独特样貌。欢迎回到中嘉新闻现场。第19届基隆市议会完成最后一次临时会，也宣告这一届议会圆满结束，所有的会期准备改选新议会。议长蔡旺莲特别在散会前邀请市长林佑昌发表任期感言，会后议员和市府官员也在议事厅内大合照，留下完美的毕业照。在基隆市议会议长蔡旺莲和基隆市长林佑昌带领下，第19届市议员和市府官员高喊“我基隆，我骄傲”，一起留下圆满美丽的合影。第19届基隆市议会10月18号顺利完成最后一次临时会，也宣告这一届议会圆满结束，所有会期准备接受新民意的洗礼，改选新的议会。议长蔡旺莲特别礼遇即将在今年底卸任的基隆市长林佑昌，在议事厅发表感言。林佑昌强调，特别感谢基隆市议会在他市长任期内的批评、指教跟意见以及支持，让市政建设顺利推动。他是基隆人，未来
来卸任市长后，不管在哪一个职务上，都会继续为基隆来努力，争取最大的福祉。满满的一个感恩之意啊！这八年有太多点点滴滴，有太多的这些不管是市府同仁还是议员先进大家的一个努力，那我们看到基隆市基本上是向上来提升，然后往前面在进步当中。那当然城市的进步需要持续下去，然后这个是不可以也不能停歇的，因为我想市民对我们大家都有非常高的一个期待。那虽然我今天是最后一次在议会来跟大会来做报告跟说明，然后12月25号即将卸任，不过我也一再的跟各位来说明跟报告，不管我在什么地方，或者不管我接下来在哪一个工作的一个岗位上面，那我都是基隆人，我一定也会继续的为基隆的建设跟我们所有市民的福祉继续的来努力。那在这边再一次感谢大会给我的一个支持跟鼓励，也感谢市民朋友给我的一个支持，让我有机会在这八年期间担任基隆市的市长，能够实现我个人对基隆市发展以及政治上的一个抱负，满满的感恩跟感谢。最后再一次在这边呢，祝所有的议员先进，那大家心想事成，那我们基隆市市政昌隆。好，感谢大家，谢谢。基隆市议会议长蔡旺莲则是简单预祝准备接受新民意改选的议员们心想事成，连任成功。谢谢大家的辛苦，在这里我只有一句话，希望今天是最后一场次的这个会议哈，在会议的临终之前，要继续参选的所有议会同仁，我祝福大家都能顺利连任，谢谢大家。会后议员和市府官员也在议事厅内大合照，留下完美的毕业照。而宣布不再参选下一届市议员的资深议员苏仁和也接受民进党团议员们和市长林佑昌的献花致意，感谢他在议员任内的杰出表现和贡献。另外同样不再参选市议员的王醒之则是拿着象征高枕无忧的枕头，和不再参选议员的陈维仲一起开心合照，并且和跨党派一起联合质询的张渊祥合影留念。此外包括准备迈向连任六连霸的资深议员们也展现持续为民服务的自信，为赢得选举胜选互相加油打气。而议会民政小组的议员们也和市府民政处长一起开心合影，议事厅内交杂着笑声和不舍的气氛。不过能够为民喉舌，共同推动市政建设进步，这一届的议长议员市长以及市府官员大家都与有荣焉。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发展较早的基隆拥有丰富的眷村历史文化，基隆市文化局特别举办2022基隆眷村文化节活动，10月20号及29号将分别在暖暖地内15号公园与基隆要塞司令部广场热闹展开。透过眷村传统美食及70-80年代经典老歌演唱会，还有10月底开跑的走读小旅行，让市民重回基隆眷村的美好时光。知名歌手李明德自弹自唱，让人仿佛重回当年美好时光。现场摆放的葱大饼、南瓜糕、萝卜糕等眷村美食更让人食指大动。为了保存在地眷村文化，基隆市文化局举办2022基隆眷村文化节活动，希望透过包含眷村传统美食的特色市集，即由李明德等九组团队演唱70及80年代的经典老歌，与市民一起重温当时的风华岁月。眷村文化节基隆是第一次举办，那当然之前别的县也曾经办过，但是我们基隆有一些其实眷村 也算不少。像那天才跟同仁聊到，我们在检察局斜对面光荣的附近，在基隆港海产楼那边，其实之前就有一个建国新村的眷村。那这一次我们是以暖暖还有整个的基隆相关的，除了是美食之外，其实我们也请了
Michael 赛彦博，然后来帮我们收集了一些有关的眷村长明的文化的一些展出。基隆眷村文化节活动将分别在10月22号的暖暖町内15号公园与10月29号的基隆要塞司令部广场热闹登场。特色市集现场还会布置情境打卡拍照区，重现眷村时期的住家生活及环境。10月底开跑的走读小旅行则由在地青年工作室基隆卡米诺人员带领民众走进战后时期的街区，让民众一窥基隆战后的长民生活与文化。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以上就今天的中嘉新闻，也欢迎您到中嘉新闻的脸书及 YouTube 按赞，就能及时获得最新的在地新闻。另外，我们也与 FM 轻松电台 96.9 联合直播，欢迎准时收听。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我觉得怎么讲、你们家又视讯又追剧，我说只能这样了，不能这样、那就换中嘉宽屏吧。中嘉宽屏国际认证用户实测，双料网速第一，全家标网畅快有感，一支只要999，再送 WiFi 神器，现在就办中嘉宽屏。怎么叫、有追剧又视讯，网速只能降了，不能降，那就快换中嘉宽屏吧。中嘉宽屏国际认证用户实测，双料网速第一，全家标网畅快有感，一G只要999，再送数位频道免费看，现在就办中嘉宽屏。散播假消息好可怕，让我来带您看一起假消息的社会案件。话说基隆有一名妇人在聊天群组分享自来街中药行夫妻确诊死亡，还附上消毒照片，在 LINE 群组不断被转传，越闹越大，连中南部亲友也知道，搞得左邻右舍都很紧张，大家避之唯恐不及。后来结果怎么样？雷中药行夫妻根本没死啊，也没确诊啊。当地里长找到这名散播消息的妇人，他解释并不是有意的，只是转传，没想到事态会这么严重，他亲自前往下跪登门道歉。中药行老板最后决定原谅他，不追究。这是真实案例，要告诉您，疫情期间假消息可能就在您身边，一定要聪明辨别。记得一，眼见不一定为真；二，分享前再想一下；三，养成讯息查证的习惯。记得一，眼见不一定为真；二，分享前再想一下；三，养成讯息查证的习惯，因为很重要，所以讲两遍，要记得哦。中嘉集团关心您。